窟朝青衡，唐·李白。日本朝清辞帝都，征帆一片绕澎湖。明月不归沉碧海，白云愁色满苍梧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日本友人朝衡辞别长安回家乡，乘坐帆船远去东方，回蓬莱群岛。朝衡如同明月沉大海，一去不返。思念你的心情如同苍白的云彩，笼罩着云台山。